今天从广州开过来一辆减震漏气的路虎发现4，车主描述本想女神节带老婆出去买，没想到车子昨天还好好的，第二天早上起来一看，车辆趴了下去，可是打着火以后又升了起来，反复几次，车主觉得不安全，于是打电话咨询了4S店说这是空气减震坏了修不了，只能换2条，报价38800。车主觉得有点不值当，于是掏出手机看看哪里能维修，再对比过几家修理厂的环境服务、设备技术后，发现我们环境干净，服务周到，设备齐全，技术高超，果断的选择我们开车过来。视频看到这，不妨点个小爱心，收藏一下或者转发给身边需要的朋友。就这样一盏茶的功夫就维修好了，你们觉得这样的维修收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